早晨，咁多位，欢迎大家翻返嚟 Learn with Tom Lee A-Level Mathematics A-Level 数学。今堂我哋会继续第四课 4.2 节嘅 Expanding A 加 BX 嘅 N 次方。上堂我哋讲只係1加 X 嘅 N 次方，今次呢就会係 A 加 BX 嘅 N 次方， A 同埋 B 係一个 constant。 We can expand A plus BX to the power of N for any constant A and B, and of course A and B are real number. A 加 BX 嘅 N 次方，我哋可以写成 A 乘俾一加 B 除 AX 嘅 N 次方，就将呢个 A common factor 抽咗出嚟，跟住等于 A 嘅 N 次方啦，乘俾一加 B 除 AX 嘅 N 次方。咁同上次一加俾 X 嘅 N 次方啦，基本上系同一样，只不过今次系多咗 A 嘅 N 次方乘埋入去嘅啫。不过你要小心 ，watch out，make sure you multiply a to the power n by every term in the expansions of 1 plus b over a x to the power of n。咁你要记住啦，系每一个 terms 嘅 expansion 啦，都要乘俾 a 嘅 n 次方，唔好净系第一个 terms， 系所有嘅 terms 都要乘。咁呢一节我哋主要啦系继续上一节。不過今次是多了 A 的 N 次方的，所以這一節我希望用例子和大家一起去做，讓大家認識多一些 A 加 BX 的 N 次方的 expansion。 但未看例子之前，我們看一看個 range， The expansion of A 加 BX to the power of N where N is negative or the fraction。 如果 N 是一個負數或者一個分數的話，它就會有 infinitive 的 terms， 那它 only valid for modulus ofX 是 less than A over B， 因为我们抌了过来之后，咁就 A 和 B 是调转了，就是 A over B， 不是 B over A， 我们要小心这件事。我们会讲的例子包括有四条的，第一条、第二条、第三条是 exam question 考试题，第四条也都是 exam question 考试题。咁好啦，我希望大家拿张纸出来跟我一起去练习一下这四条例子啦。第一條的例子是有 A part 和 B part。 Find the first four terms in the binomial expansion of square root 4加 x B 1除比2加 3x 的二次方。 Then state the range of the value of x for which each of this expansion is valid。 我們先做了 A part， 先就是 square root 4加 x， 也就是等於4加 x 的二分一次方。我哋将个四抽咗出嚟，四就系一加俾 x 除四嘅二分一次方。咁记住啦，呢、这个四啦都有二分一次方嘅，因为喺里面抽出嚟嘅。四嘅二分一次方即系四嘅 square root， 亦即系二。呢度系一加俾 x 除俾四嘅二分一次方。我哋就 let n 等于二分一。x 等于 x 除四，代翻入条式里边，就系二乘俾一加俾二分一，呢个即系 n 啦，乘俾 x 除四，呢个 x 除四，再加俾一除二嘅 factorial， 二分一，二分一减一就系负二分一，然后 x 除四嘅二次方，再加俾一除三個 factorial， 二分一即系 n 乘比負二分一即系 n 減一，再乘比負三除二，再乘比 x 除四嘅三次方，一路加落去，因為我哋只係去到 x 嘅三次方嘅 terms， 再加到呢度已經足夠啦。計翻佢出嚟啦，呢、这個係一啦，咁呢個二分一、四分一即係八分一加 x 除八分一。咁跟住呢個係負數，因為正數呢、这個見到有個負二分一，所以成嚿都係負數，所以減 x 嘅 square 喺上高啦。呢度咧就係二而四，四而八，呢個四嘅二次方即係十六，十六乘八就係一百二十八。咁第三個 term 係正，因為負呢、这個負負得正，所以第三個 term 係正 x 嘅三次方。这个、3呢個三咧同呢個三約咗，就剩下底剩翻二嘅，咁就四。嘅三次方即系 x 嘅三次方喺度啦，咁呢个就系四嘅三次方，再乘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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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1024，再加俾点点点，
將個二乘埋入去，記住每個 terms 都要乘俾二，所以就係二加俾 x 除四咯，因為 x 除八變咗 x 除四，減俾 x square 除六十四咯，加俾 x 三次方除五百一十二，再加俾所有嘢。咁呢個係第一條 A part 嘅答案咯。我哋要 state the range， so the range is x 除四個 modulus 細過一。Thus, modulus of x is less than 4. 第一條的 B part 是一除比二加三 x 的二次方，即是等于二加三 x 的负二次方。将个二抽出来，咁二啦，呢个系一加比三除二 x 成嚿嘢嘅负二次方，二嘅负二次方。二嘅负二次方抽咗出嚟，一加三除二 x 嘅负二次方，二嘅负二次方即系一除俾四，即系四分一。呢度就系一加俾三除二嘅 x 嘅负二次方，我哋就 let n 等于负二，而 x 系等于三 x 除二。代返入去，我哋会有1啦，加俾 n 即係负二啦，乘俾 x 即係三 x 除二，再加俾一除俾二嘅 factorial 负二乘负三，三 x 除二嘅二次方，加俾一除三个 factorial 负二负三。負四，因為 n 一路咁樣減落去嘅，就變咗有第三個 term 就係三 x 除俾二嘅三次方，再加得得得，即係等於四分一。呢個係一減三 x 加俾呢度乘曬呢度加啊，負負得正，所以呢度加就係五十四 x square 除八。咁你照乘翻落去應該五十四 x square 除八減俾。六百四十八 x 三次方除四十八，再加俾呢一扎嘢，我系将佢 simplify， 有得弱嘅就弱咗佢先，所以就系一减三 x， 呢个就系加廿七 x square 除四，啊弱咗俾二，所以廿七除四减俾廿七 x 三次方除二，再加俾四分一乘一，即系四分一，四分一乘。負三即係負三除四 x 加俾廿七除十六 x square， 再減俾廿七除八 x 三次方，再加落去，咁呢個就係第一條 B 嘅答案。我減翻去先，呢個就係個答案。跟住個 range 啦，咁個 range 我哋就可以 set the range is。三除二嘅 x 嘅 modulus 细过一，即系 x 嘅 modulus 系细过三分之二。记得呢度调翻转，因为抌咗过去右手边，呢、这个亦都系佢个。第二条有 A、B、C 三条嘅 ，find the binomial expansion up to and including the terms x crit terms. State the range of the value of x for which the expansion is valid. A開方根四加二 x， B 一除比二加 x， C 一除比四減 x square。我哋計咗 A 嗰 part 先，開方根四加比二 x， 即係等於四加二 x 嘅二分一次方，等於將個四抽咗出嚟，呢度係一加比二分一個 x， 呢個係二分一次方。咁四嘅二分一次方，亦即係二，一加俾 x 除二嘅二分一，我哋就 let n 等于二分一，就呢个次方 ，x 等于 x 除二，就呢个 terms 就会等于二 ，expand 咗出嚟呢、这个一加俾一除二 x 除二，呢个一除二就系 n， 呢个 x 除二就系呢个 x。再加俾一除二嘅 factorial， 一除二，负一除二 ，x
除二嘅二次方，加俾一除三嘅 factorial， 一除二乘俾负一除二，负三除二，然之后 x 除二嘅三次方再加落去，等于二乘俾一加俾 x 除四。呢个是负数，是不是？这个有个负，所以这个是负数，减给 x square 除给32，再加给 x 的三次方除给128，再加下去。记住所有的 terms 都要乘给2，所以就会有2加给 x 除2，减给 x 二次方除16，加给 x 三次方除64，再加下去。A part 的答案就是这个。跟着我们看个 range。The range of x is modulus x 除二系细过一 ，modulus of x less than 2细过二。第二条嘅 B part 一除俾二加 x 等于二加 x 嘅负一次方，亦抽个二出嚟，二乘俾一加 x 除二嘅全部负一次方。二的负一次方即是等于二分一乘比一加 x 除二的负一次方。我们 let 个 n 等于负一，而 x 是等于 x 除二，所以等于二分一乘比个一加比 n 即是负一乘比 x 除二，再加比一除比二的 factorial 负一。负二 x 除二的二次方，再加俾一除三的 factorial， 负一、负二、负三，呢个就是 x 除二的三次方，再一路加落去啦，等于二分一乘俾一减俾 x 除二。应该是减，这个是负数，所以减给 x 除2，这个是加，因为两个负负得正，所以加给 x square 除4，减给1除 8x 三次方，再加下去，也就是等于我们乘进去二分之一减 x 除4，再加给 x square 除 8， 再减给 x 三次方除16，再加下去，直至永远。这个就是第二条 B part 的答案。我们看个 range， The range of x is modulus x 除2是细过一，所以 modulus of x 是细过二。这个是第二条 B part 的答案。第二条 C part 就是一除比四减 x 的二次方，即是等于四减 x 的负二次方，亦即是等于将个四抽出嚟，四乘俾一减 x 除四全部嘅负二次方，等于一除俾十六，因为四嘅负二次方即系一除俾十六，乘俾一减 x 除四嘅负二次方。我哋 let 个 n 等于负二 ，n 等于负二，而 x 系等于负 x 除四，负 x 除四。expand 佢出嚟就是一除十六乘比一加比负二负 x 除四，再加比一除二嘅 factorial 负二乘负三负 x 除四嘅二次方，再加比一除三个 factorial 负二负三负四。负 x 除四嘅三次方，再加落去啦。Simplify 佢，一除十六乘俾一，呢个就系四同二约咗佢，所以就剩翻 x 除二。究竟正一个负，呢个负负得正，所以系正。再加俾，跟住呢个约咗呢个三，呢个系四嘅 square， 即系十六，咁即系三 x square 除十六，再加俾。这个四的三次方，这个负负负负，这个是负数来的，负负负负，所以是正数，所以加比是 24x 三次方除比384，约了它之后就是1除16的，所以会等于1除比16
乘俾一加 x 除二啦，再加俾三 x square 除十六，再加俾 x 三次方除十六，再加落去，将个十六分之一乘入去，十六分之一加俾 x 除三十二，再加俾三 x square 除二五六，加俾 x 三次方除二五六，再加落去。呢个就系第二条 C part 嘅答案。The range of x is 负 x 除四嘅 modulus 细过一，所以 x 嘅 modulus 系细过四。做完第二条 C part。第三条就考试题 ，expand 一除比 square root 五加二 x， where modulus of x 细过二分之五 ，in ascending power of x up to and including the term x square， 今次我哋计到 x square 嘅啫 ，given each coefficient in simplified short form， 咁我哋 A part 啦，就系一除比开方根五加比二 x， 即系等于五。加比 2x 的负二分一次方等于五，抽了出来就是一加比二除五的 x 全部的负二分一次方，跟着我们等于一除比 square root 五，因为五的负二分一次方就是一除 square root 五，乘入去这个是一加比 2x 除五，然后负二分一次方，我们就 let n 等于负一除二 ，x 等于二 x 除五 ，x 等于二 x 除五 ，n 等于负二分之一 ，expand 出嚟一除比 square root 五系一乘比一加负二分之一乘二 x 除五加比一除二嘅 factorial。负二分一，负二分三，乘比二 x 除五嘅 square， 再加比点点点点，即系等于一除比 square root 五，乘比一减 x 除五，加比十二 x square 除二百，再加落去，我去到 x square 嘅 term 所以足够噶啦。即是等于一除比 square root 五，一减 x 除五，加比三 x square 除五十，因为简化咗，约咗个数除五十，即是等于开方根五除五，乘比一减 x 除五，再加比三 x square 除五十，再加落去，亦即是等于 square root 五除五。减比 square root 五 x 除比廿五，再加比三乘 square root 五 x square 除比二百五十，再加落去。咁呢个就系第三条 A part 嘅答案。第三条 B part， hence or otherwise find the first three terms in the expansion of 二 x 减一除比 square root 五加二 x as a series。In ascending order to the power of x square， 我哋写翻出嚟先。二 x 减一除比 square root 五加二 x， 即系等于二 x 减一乘比五加比二 x 嘅负二分之一次方。咁呢个负二分之一就喺 a part 嗰阵时候我哋做咗啦，所以我哋要将 a part 嗰个写落嚟。a part 就系 square root 五除五。減比 square root 五 x 除廿五，加比三 square root 五 x square 除二百五十，再加落去，即係等於二呢個乘翻曬入去啊，二 x 乘入去一負一乘入去，就會係二 square root 五除五個 x 減二 square root 五除廿五個 x 二次方。減比 square root 五除五，再加比 square root 五除廿五 x， 再減比三 square root 五除二百五十個 x 二次方，再加落去。我哋將所有冇 x 嗰啲 terms 係抄出嚟，冇 x 嘅 term 就係呢一個，
負 square root 五除五，有 x 嘅 terms 就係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就係二 square root 五 over 五加俾 square root 五 over 廿五 x， 再加俾 x square 嘅 term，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即係呢一個同呢一個，就係負二 square root 五除廿五減俾三 square root 五除二百五十。x square 將佢 simplify 就係負 square root 五除五咯，加俾十一個 square root 五除廿五個 x， 再減俾二十 square root 五加三 square root 五除二百五十個 x 二次方，再 simplify 就係等於負 square root 五除五加俾十一 square root 五除廿五 x 減俾二十三 square 五除二百五十 x square， 再加多多多，咁呢個就係第三條 B part 嘅答案。咁但係當大家計呢啲 binomial expansion 嘅時候咧，大家要小心啦，啲正負數同埋當我哋加加減減嘅時候咧，好容易會錯嘅，難就唔難，不過好容易錯嘅。第四條亦都係考試題嚟嘅，我係有 g of x 等於三除俾四減二 x 減俾二除俾三加五 x， 而 x 個 modulus 係細過二分一 ，show that the first three terms in the series expand of g x can be written as 就係一除俾十二加一零七除俾七十二個 x 減七一九除俾四。三二個 x square， 咁而家就去到 x square 嘅 terms 嘅，咁我哋嘗試將佢 expand 出嚟 ，g of x 係等於三除俾四減二 x 減俾二除俾三加五 x， 我哋咧就 let 佢等於 f of x 減 h of x， 我哋當呢兩個 function 逐個攞出嚟計，我哋睇下第一個 function 先 ，f of x。是等于三除比四减二 x， 亦即是等于三乘比四减二 x 的负一次方。这个三可以基本上可以抌咗出边，咁呢个咧就系将个四亦都抽出嚟，就系四一减二分一个 x 负一次方。三乘四嘅负一次方，再乘比一减二分一个 x。的負一次方，三乘四的負一次方即是三除比四，四分三一減 x 除比二的負一次方，我們就 let 個 n 等於負一，因為是負一次方， let 個 x 等於負二分之一，因為這個是負數，所以負二分之一，所以就等於三除比四乘比一加比負一乘負 x 除二，再加俾一除二嘅 factorial， 負一、負二、負 x 除二嘅 square， 我哋去到 square term 就夠啦，因為題目要求，即係等於三除俾四，一加俾 x 除二，加俾 x square 除四，再加，得得得。然後是等於三除比四加比三 x 除八加比三 x square 除十六再加，咁呢個咧只係計咗 f(x) 嘅，我哋計埋另外一個就係個 h of x 啦，就係等於二除比三加五 x 等於二乘比三加五 x 嘅負一次方，將個二抽咗出嚟。將個三亦都喺裏面抽出嚟，就一加俾五除三個 x， 全部嘅負一次方。咁二乘三嘅負一次方即係二除俾三，一加俾五除三 x 嘅負一次方，我哋就 let n 等於負一 ，x 係等於五除三嘅 x 次方。亦即係等於三分之二乘比一加比負一五 x 除三
加比一除比二嘅 factorial 乘比负一乘比负二乘比五 x 除三嘅二次方，亦即系等于三分之二一加比五 x 除三，再加比25 x square 除比九，再加落去，将呢个三分二乘翻晒入去，就系三分二减比十 x 除九，加比50 x square 除27，再加落去。嗱，跟住落嚟啦，我哋就会喺呢一度啦 ，fx 同埋 hh， 即系呢个减呢个嘅，咁我哋就分开嚟减，冇 x 嘅 term 减。有 x 的 term 和 x square 的 term，大家分开来减的，所以 g of x 是等于 f of x 减 h of x， 亦即是等于没 x 的 term 是可以相减的，这个没 x 的 term 就是四分之三减三分之二，四分之三减三分之二加比这个就是八分之三减这个十，九分之十，即是加了，就是八分之三加九分之十 x， 这个就是十六分之三减二十七分之五十，十六分之三减二十七分之五十 x 的 square 再加下去。Okay， 通分母相减，通分母就是九减八除十二，再加二十七加八十除七十二 x。再加八十一减八百除四百三十二 x 二次方，即是等于一除比十二，呢度就是加埋一零七除比七十二个 x 减呢个八十一减八百就是负七百一十九除比四百三十二个 x square， 咁我哋就 proof 咗呢一条啦 ，proof 咗啦。这个 expansion gx 正正就是等于我们 proof 的这个的式去 expand 它出来了。跟着还有 b part 和 c part 的，我们继续再做下去了。好， b part 呢就是 find the exact value of g0.01 round to 7 decimal place。 我们 from a part 我们知道了 gx 是3除比4减 2x 减比2除比3加比 5x，我哋而家要揾嘅咧就係 g0.01， 即係話我哋將0.01代入個 x 度啦，就計翻嗰個 g 嘅 exact value。咁呢個計法咧係 round to 7 decimal space 嘅，咁所以一陣間大家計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點數位。咁記得喺計嘅期間啦，嗰啲點數位係盡量有咁長 ，keep 咁長啊。g of x 等於三除比四減二 x 啦。減比二除比三加五 x， g of 0.01 啦，我將個0.01代落呢個 x 嗰度啦，我哋就會有三除比四減比0.02啦，因為0.01乘二即係0.02啦，再減比二除比三加比0.05，點解0.05？因為呢個五 x 即係五乘比0.01。就是等于三除比三点九八啦，减比二除比三点零五，咁三除比三点九八啦，就是0.75376884422，有几多位攞几多位，我计到个答案，我哋先至将佢攞到七个位，减比0.655573770。0492，将这个减这个就是0.098031193，先再四舍五入去到小数点后七个位，即是等于0.098031311，这个就是答案，去到小数点后 7 decimal place。 C，Find the percentage error made using the series expansion in part A to estimate the values of g0.01. Give your answer to two significant figures. 跟住 C 嗰部分，我哋就用嗰个 series expansion， 用 A part 嘅 series expansion 啦，
抌呢個 0.01 落去計，睇下同真正嘅 0.01 嗰個 function 計出嚟嗰個數字相差嘅百分比係幾多？咁就係 form A 咯 ，g of x 係等於一除俾十二加俾107除72個 x 減俾719除432個 x square approximate value from a part 就 g 0.01 擺落 a part 嗰個 formula， 我哋就會有0.08333333333、我一共攞咗11個位嘅計嘅期間，加俾0.01486111111。減俾0.00016643519，就係0.09814444444。減俾0.00016643519，出嚟啦，就係0.0980280。嗱，呢個係 approximate 嘅 value。exact value 就是 0.098031， 但 approximate value 就是 0.098280， 这样是相差的一个 percent， 我们照计算个 percentage error 是等于 0.098280， 是 approximate 那个减回我们真正的 exact value， 即是 B part 计到的 exact value， 然后除比真正的 exact value， 記得除比真正的 exact value， 除了給它，除了出來之後我們就會計到就是負 -0.00031 除比 0.098031。 為什麼是負數？負數就是說 approximate value 是小過真正的 value， 如果是正數的話 approximate value 是大過真正的 value， 就是等於負 0.00003162262。 但如果你計翻個 percent 啊，呢個唔係 percent 嚟嘅，計翻個 percent 啦，你要乘翻俾一百，所以等於負0.00兩個零嘅一三二個 percent。咁呢個就係個 percentage error。負嘅意思只不過係代表呢個 percentage error 啦，就係比起真正嘅 value 細咗咁多個 percent。如果係正啦，就係大咗咁多 percent。但係根據淨係如果你要計個 percentage 啦，個 percentage error 就係0.0032% 噶。Muchas gracias. Again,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listening to my tutorial videos. And if you need a private tutor for you to get a better mark or better score in your DSE examination in Hong Kong, the SAT examination, or just you want to improve your mathematics and English for your college and university study, please contact me at qingtong929@yahoo.com.hk. My telephone number is +18526592860。 好多谢大家收听我呢个 video。如果你希望你个 mathematics 同埋你个英文系更加好嘅话咧，你想要一个 private tutor 啦，你可以随时 contact 我嘅，令到你个 DSE exam 啦，或者你想考 SAT 啦，你亦都可以 contact 我，因为我都有一啲私人嘅补习喺呢一两方面嘅。多谢大家 ，thank you， 拜拜 ，muchas gracias。